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0年5月20号。這一期咱們繼續聊聊伊朗，聊聊中東，聊聊波斯局勢。今天是美國和以色列對伊朗進行混合治療的第82天，也是哈梅内伊升天的第82天，也是哈梅内尔穆杰塔巴音信全无人间蒸发的第82天。就在第82天这個特朗普說當時離發起這個大錘行動僅差1個小時，距離下令動武僅剩1個小時，距離伊朗回到石器時代僅剩1個小時。關鍵時候有3位阿拉伯的這個國家領導人緊急溝通請求。特朗普總統18日表示在中東盟友請求下，美國暫緩原定於19日針對伊朗展開的新一輪軍事打擊行動，就是大錘行動鐵錘行動，並對美伊達成協議持樂觀態度。綜合這個外媒報道當時特朗普在19號他在白宮，當天是在帶領媒體參觀那個白宮的宴會廳施工現場。特朗普還請了媒體吃了早餐，有漢堡包，有可樂、蘇打水，相當豐盛。然後就談起了暫緩打擊伊朗的決定。特朗普強調如果自己當時沒有改變決定，美軍現在已經展開行動了。也就是當記者們都在吃早餐的時候特朗普說如果不是我們及時收手，那現在你們看到的只是懶子挨鐵錘，腦袋接炸彈。特朗普還透露說美軍部署在相關地區的軍艦已經裝滿彈藥和武器裝備，隨時處於待命狀態。至於暫停軍事行動會持續多久，特朗普並未給出明確期限，僅表示會允許談判繼續推進一段時間。特朗普還說中東盟友向其透露，在巴基斯坦斡旋下，相關談判已取得一定進展。這個特朗普含含糊糊他說我的意思是再給個2-3天時間可能周5、周6、周日，也可能拖延到下一周但是時間總之不會太長因為我們不能讓伊朗擁有新的核武器。這個特朗普還信誓旦旦地說伊朗領導層目前正積極尋求與美國達成協議，如果未來幾天內談判無法取得成果，美國將對伊朗發動新一輪打擊。而且這個特朗普說即便發動打擊也會非常迅速的結束伊朗戰事，我們會非常迅速的結束這場戰爭，伊朗不會擁有核武器，希望我們能以一種非常體面的方式了結此事，做個了斷伊朗迫切希望達成協議，他們已經厭倦了這場戰事記者問這個特朗普，你給伊朗人留了幾天時間到談判桌前？特朗普說2天、3天，或許4天，總之沒譜所以說到底是這個周末打，還是明天打，還是下周打，這個完全不知道。特朗普揚起的這個鐵錘又收了起來。不過蹊蹺的是這個《華爾街日報》報道他說來自多個海灣國家的官員表示，他們不知道特朗普所描述的那一即將發生的攻擊計劃，說儘管特朗普曾稱這些國家曾敦促他不要發動襲擊，特朗普不說了嗎？是應這個卡塔爾對吧，沙特還有阿聯酋領導人的請求嗎？所以他暫停了打擊嗎？收起了他的鐵錘。但是蹊蹺的是這些國家有官員透露說他們根本就不知道這事不知道特朗普要馬上就打擊伊朗。特朗普這麼一說也很沒面子根據這個阿克西奧斯報道說特朗普周一就5月18號晚間召集了他的國家安全高級顧問，重點討論伊朗問題，包括外交努力和美國可能採取的軍事打擊選項。本來特朗普將在會議上批准軍事行動，但他最終決定推遲行動，說特朗普從未真正就軍事行動做出最終決定，
隨後卻宣布暫停行動，儘管他曾表示自己距離下令發動打擊僅差1個小時。這一決定部分受到海灣國家領導人的擔憂的影響，他們擔心伊朗可能會對該地區石油基礎設施和能源設施進行報復。海灣國家官員敦促特朗普給談判更多時間，因為調解人正在推動伊朗在美國的核要求上採取靈活的立場，也就是答應特朗普啊。這個阿克西奧斯還報道啊，他說美國總統特朗普啊在白宮召集國家安全團隊開會，聽取對伊朗動武選項的簡報。哪些人參會了呢？萬斯、盧比奧、豪克塞斯、凱恩、CIA 的局長等人。這場會議的重點呢是談判走到哪一步了，以及如果重啟打擊，美國有哪些軍事方案。就在特朗普說美國可能不得不再次打擊伊朗，那麼以色列什麼態度呢？以色列方面評估認為特朗普已經決定要打擊伊朗，美以聯合準備工作現已全部到位。以上消息來自以色列第12頻道。根據這個媒體報道以色列自停火開始以來已進入最高警戒狀態，並表示必須率先動手，否則就要冒着伊朗搶先動手的風險。以色列昨晚開了5個小時的安全會議，參會的有以軍總參謀長和空軍司令。內塔尼亞胡也已提出因安全局勢變化，要求取消他明天出庭作證。針對這個特朗普臨時暫停這個打擊就是這個提前1個小時取消了這個鐵錘行動。以色列的媒體援引美國官員消息稱，這次延遲可能是一種刻意的戰略誤導，而美軍的發動打擊選項依然明確擺在桌面上。外交談判或許是在爭取時間，但武力威脅並未消除。特朗普暫停對伊朗採取軍事行動，也就收起他的大鐵錘可能是更大戰略的一部分。當然了，這個對我們吃瓜群眾來說吃瓜群眾表示毫無壓力，反正就是看戲，你什麼時候打都行。我看老有網友在那兒心急火燎的，特朗普到現在還沒動手就認為特朗普慫了，特朗普害怕了。我也不知道這是什麼心態就有那麼一群人這個確實有點缺心眼。就是特朗普他無論做什麼，這個懂王但是有一點要肯定，就是他出手打擊這個毛拉，這個要給他鼓掌，對吧？怎麼打擊？打得重打得輕那都是打，教訓懲罰毛拉，這個應該是深得民心，應該支持鼓掌。所以一切反对懂王打毛拉的，本質上都不是什麼好人你別管他這個冠冕堂皇的講什麼民主講自由什麼一堆的那都是扯淡，都是裝貨。《三國演義》裡面那個董卓被吕布殺了以後後來呂布的部下李傕是吧，郭汜又打進長安，趕走了呂布，殺了那個逼死王允，然後這個李傕就把那個董卓的尸首拼到一起，对吧？用那個什麼香木給他雕了一個屍體，然後把他在那個零部件給他裝上去，這樣給他葬下去。結果葬了3天都沒葬下去，為什麼呢？說老天爺發怒，一會兒電閃雷鳴，一會兒把他棺材給劈開了，一會兒把他墳墓給劈塌了。說老天爺都看不下去。這個小說這麼寫純粹就是為了迎合盤判們。這個老天爺叫有眼無珠，如果真的是有老天爺老天爺有眼無珠，看着董卓生前那麼肆虐，對吧？那麼殘暴，殺降、杀良冒功，對吧？不经審判隨意處死大臣，然後這個淫掠是吧？那些後宮，什麼壞事都幹了，老天爺看不見。等到董卓死了，老天爺鞭他的屍，有什麼意義呢？董王這叫現世報董王對吧？在那個內衣活着時候給他送走了，不對嗎？這叫現世報
把那些毛拉那些骑在波斯人头上的那些神棍送走了，这不对吗？现在还要送走一批，有什么错吗？所以我说董王啊，人如果真有老天爺啊，老天開眼，那董王才叫老天爺，才叫青天大老爺，就他這個行為啊。所以說後面啊，董王什麼時候打成什麼樣，那都是對的，就只要對毛拉政權掄起他的大鐵錘，對吧？錘就完事了，這叫求錘得錘。所以啊，一切就董王打擊毛拉政權，在那說風涼話的，本質上啊和禽獸啊沒什麼區別，與禽獸無異。我們再看看這個朗子啊，繼續把他的這叫什麼求錘得錘，說最狠的話，挨最毒的打，要發揚光大，要進行到底。這個伊朗的副外長說啊，伊朗準備應對任何軍事侵略，我們要麼勝利，要麼成為劣勢。這個說的就不對了，一半是對的，就是勝利有可能，要麼勝利這一半是對的，要麼成為劣勢，劣勢是不可能的。如果失敗了，對吧？你就不叫劣勢啊，因為波斯人呢，到時候會清算的，就是遺臭萬年。5月19號，伊朗法爾斯通訊社報道，伊朗陸軍發言人穆罕默德·阿克拉米尼亞表示，若美國和以色列再次發動襲擊，伊朗軍隊將開闢新的戰線，就是胡錫進老師所說的啊，不對稱優勢，對吧？這是什麼掏襠插眼。阿克拉米尼亞指出啊，如果敵人重蹈覆轍，再次落入以色列的陷阱，對我們摯愛的伊朗再次發動侵略，我們將運用新的戰術手段，針對他們開闢新的戰線。紐約時報報道啊，他說伊朗正在做準備，一旦美國恢復打擊，將每天連續發射數百枚導彈呢，攻擊海灣地區能源基礎設施、煉油廠、港口和海水淡化廠。伊朗革命衛隊放話，如果有必要，將讓阿聯酋回到騎駱駝的時代，並佔領阿布扎比。胡塞武裝也會立即關掉曼德海峽，開闢第二條海上戰線，對付美國。目前通往封鎖的初步步驟已經邁出去了。這個紐約時報啊，確實在這個報道上有點捕風捉影吧。朗子如果有這實力啊，在第一階段他就用出來了，對吧？不可能啊，說哈梅內伊還能一眾高官被送走了，後來拉尼賈尼被送走，朗子還保存實力不報復，還隱忍克制，說這個時候你第二次打我，我再報復，這個不可能啊。所以說這些都是長敵人志氣，滅自己威風啊。這個也不能怪特朗普生氣啊，就是這些媒體啊，就是無限度就跟胡錫進老師一樣，叫誇大那個伊朗的實力。伊朗我記得是叫什麼真實承諾報復行動是吧？4，第一輪、第二輪、第三輪，一直幹到100多輪，每輪就是發2枚導彈，3枚，打哪兒還不知道。就是他有那個水平啊。如果朗子真的有這種水平，他這個戰早就結束了，特朗普也打不下去。本質上啊，是美以啊在降維打擊，吊打伊朗。現在有很多媒體報道啊，說伊朗的很多導彈啊是在那個花崗岩那個岩體裡面，就是山體裡面啊，這個美軍也沒找到，找到也拿他沒辦法。然後人家發射的時候啊，說直接從那個岩體裡面發射，哎，這各種吹啊，說伊朗啊70%的導彈還藏在下面，根本就沒用。那這個至少說明什麼？你反過來說明這個革命衛隊為這個哈梅內伊報仇雪恨呢？這不堅決啊，對吧？哈梅內伊死了，他居然報仇，還保持這麼多實力不用，那你想幹啥？對吧？這些導彈應該全部發射到以色列去啊！什麼伊朗的阿比耶克地下導彈城在入口遭美以聯軍襲擊受阻後，現已恢復全面運作。與阿比耶克一樣，伊朗正迅速將其各處地下導彈城恢復至正常運作狀態。這個拿嘴恢復啊！這個伊朗的外交部副部長加里巴巴迪啊，在一場國家會議上通報了當前與美國談判進程以及伊朗對美方協議草案的回應。加里巴巴迪表示啊，
他說，伊朗在近期的提議中，明確強調了伊朗的和平利用核能的權利，要求結束包括黎巴嫩在內的所有戰線的戰爭，解除美國對伊朗的海上封鎖，歸還和解凍伊朗遭凍結資產，要求美國提供發動戰爭造成伊方損失及重建所需的賠償，終止所有單邊制裁，以及美軍撤離伊朗周邊地區。只能說玩笑開大了啊，早酒喝多了。這個伊朗的外长阿拉格齐說我們強大的武裝力量已確認，首開擊落那款被吹得神乎其神的 F-35試彈正是我們打的。憑借汲取的教訓與獲取的知識，一旦戰火重燃，將有更多的驚喜等着。對伊朗開戰數月後，美國國會承認損失了數十架價值數十億美元的飛機。我們強大的武裝力量已證實，是首支擊落那架備受吹捧的 F-35戰機的部隊。這個朗子是閉着眼吹啊！無論這個伊朗放什麼狠話啊，這個也無法掩蓋伊朗內部的這個分裂，群龍無首。根据英國媒体爆料啊，這个佩泽西奇扬發出了極其焦慮的警告言論。他在一場安全會議上對政府官員表示如果不談，難道要永遠打下去嗎？這位總統同時還希望應該將真實一面展現給大眾，一味宣傳敵弱我強是一種錯誤的策略。雞血打多了是吧？有副作用呢。實際上，這種封鎖對峙，雙方都帶有賭的成分。對伊朗而言，如果能耗到美國中期選舉，就有可能等來華盛頓政壇的變革，戰局也可能迎來轉機。畢竟現在特朗普反對者也普遍不支持戰爭，他這個判斷都是錯誤的啊，太簡單了。另外，如果自己最後能逼迫美國鬆口，海灣地區的格局也就有機會按照德黑蘭的意願重塑。因此，即使明知國內面臨嚴重的民生發展問題，革命衛隊也願意用這樣的代價來跟特朗普政府對峙到底，本質上就是搏一把的這種結果。實際上這就是以卵擊石。佩澤西奇揚表態印證了這場對峙中德黑蘭確實更加被動。實際上，伊朗內部早就亂成一鍋粥了文官政府管不了軍隊，軍隊又不能代表伊朗，對吧？穿西裝的管不了革命衛隊，而革命衛隊呢是一個游離在伊朗政府之外的這麼一個體系。文官政府發布的任何政令都形同虛設，而伊斯蘭革命衛隊又不發布任何政策，只是一味的胡作非為。剛才說了說這個中期選舉，特朗普可能受這個美伊戰爭的影響。實際上美伊戰爭影響對特朗普的中期選舉這個影響不會太大，當然是有為什麼呢？就到現在為止這個油價還是在100美元一桶左右，105或者100，並沒有直接跳到150，更沒有到200。也就是說它實際上這個影響就在這兒。第二個呢，到現在為止美股它也沒崩，美股還不斷創新高。這個對美國來說確實老百姓加油的價格貴了一些，也已經漲了1倍了。確實這個有影響但是也就到這兒了。為什麼？你看這個特朗普團隊裡面的主和派，也就是這種希望通過外交來解決伊朗核問題的，就是萬斯。但是現在萬斯通過他跟伊朗去打交道，萬斯也已經領略了伊朗人的這種前後不一。也就是說萬斯也知道了跟伊朗人談判那簡直就是叫自虐，自取其辱。這個萬斯他在回答記者的時候那個萊維特不是休產假嘛，然後萬斯就頂班一天一次，然後他就在這個記者會上他說與伊朗打交道極不穩定，美國政府面臨着一個四分五裂的政權，在這個政權中很難弄清伊朗人究竟要什麼。他說，但我可以肯定的說，有時很難弄清伊朗人究竟想通過談判達到什麼目的，所以我們所做的就是盡可能的把話說清楚，也就是
把美國的意思要說清楚。至於伊朗人你怎麼想，那你自己想去吧。也就是你根本就你跟一個神經質在打交道，你根本就不知道他要什麼，這就是對吧？最悲哀的地方，就最麻煩的地方。這個萬斯說啊，他說美國與伊朗在談判中取得了很大的進展，雙方都不希望看到軍事行動重啟。萬斯透露啊，他說特朗普強調美國的核心立場是伊朗絕不能擁有核武器。萬斯重申，美國正在本着誠意進行談判，並且認為達成協議是有可能的，但美方也準備了重啟軍事行動的 B 方案，持續採取軍事手段推進美國既定目標。當被問及美伊談判是否涉及由俄羅斯接管伊朗的濃縮鈾時，萬斯表示，這並非美國政府目前計劃，伊朗方面也沒有提出這一要求。就是萬斯的意思很明白啊，就是還是希望談判，但是這個同時啊 B 方案也就是軍事方案也在同時進行，談判不行就打。也就某種程度上啊，萬斯已經開始扭轉了，因為他跟这個伊朗人打完這1個月的交道之後，他發現確實沒法談。雖然啊，特朗普和萬斯對談判都還抱有一絲幻想，一絲不切實際的想法還有，但是他們同時啊也做好了這個再次打擊的準備。這個大家都知道啊，你現在啊通過中間人斡旋啊，美國在施壓，佩瑟西奇安這樣的西裝派被迫接受啊美國的這些那些條件。問題是拿了這個協議回去你怎麼執行呢？革命衛隊他也不聽佩瑟西奇安的，你還是執行不了啊。一個霍爾木茲海峽根本就不用說派軍艦攔着啊，因為革命衛隊也沒軍艦了。但是人家只要說句話，霍爾木茲海峽就封上了，因為油輪他不敢走，保險公司他不敢承擔這個損失，他不一定說非得派那個軍艦派無人機去炸。人家革命衛隊只要放一句話，對吧？只要說我要關閉霍爾木茲海峽，誰要從這兒走，這個概不負責，那就沒有船敢走。誰敢走呢？船東不敢冒着風險，保險公司也不敢給你投保承保啊。何況他到時候搞個導彈，搞個無人機給你炸一下，那就更了不得了。就霍爾木茲海峽就封上了。美国這穿西裝的，伊朗穿西装的這些人，那有什麼辦法呢？再比如這個濃縮鈾問題，伊朗的這個西裝派他也沒有掌控的能力。即便答應了你什麼，對吧？20年不啟動，什麼拆除核設施等等啊，到時候他跟那個朝鮮是一樣的，人家照樣偷偷搞出來了，你又能怎麼樣？朝鮮不就是自己又搞出来了嗎？一樣的道理啊。所以說，就是說，你特朗普啊，如果不把革命衛队給他削弱，把衛隊給他打下去，伊朗的這個穿西裝的一日不掌權，如果他說話不算數，你跟他談都沒用啊，就是在浪費時間。這個萬斯還說啊，他本人、特朗普的女婿庫什納以及特使維特科夫此前與伊朗方面進行了長時間接觸，目的主要有2個，一是重建2個長期中斷的直接溝通渠道，二是為後續正式談判建立基礎。他說啊，談判團隊當時並沒有非常有信心能夠迅速達成協議，就是當時就覺得好像不太靠譜，沒有信心啊馬上就解決。他說但認為能夠向達成協議邁出重要一步，而目前來看這一目標已經實現。萬斯說啊，所以目前有2個選項，要麼達成一個好的協議，要麼回到軍事行動。當特朗普團隊裡面這些反戰派開始放棄，對吧？對談判慢慢失去耐心的時候，那特朗普恢復對伊朗的打擊，那就勢在必行。那這個對特朗普什麼中期選舉也沒什麼太大的影響。這個英國媒體啊又報道啊，他說美國對伊朗發動軍事打擊後，伊朗的反擊波及沙特阿拉伯等海灣國家，中東地區局勢持續升級。為加強防禦能力，沙特正尋求巴基斯坦的幫助。當地時間5月18日，英國路透社援引3名安全官員和2名政府消息人士報道稱，巴基斯坦已向沙特部署了8000名士兵、1個戰鬥機中隊、2個無人機中隊和1套防空系統，並加強了與沙特的軍事合作，以協助沙特軍隊保障該國
安全。沙特國防部上個月曾證實，根據共同防禦協議，一支來自巴基斯坦的軍事力量抵達沙特東部的阿卜杜勒阿齊茲國王空軍基地。該部隊由巴基斯坦空軍的戰鬥機和支援飛機組成。當時沙特並未說明這支部隊的具體規模，僅強調此次部署旨在加強兩國的軍事協調，支持地區和國際層面的安全與穩定。安全官員稱共同防禦協議允許巴基斯坦最多在沙特部署8萬名士兵，與沙特軍隊一同保護沙特的邊境安全。這個就讓伊朗很尷尬了第二輪打擊，如果伊朗再衝沙特下手的話，不好意思，你可能要遇到巴基斯坦的戰鬥機攔截那什麼沙赫德攔截導彈，對吧？人家沙特現在也搞了個保護傘呢，這個核保護，這巴基斯坦並不在乎他這個戰鬥機關鍵巴基斯坦人家有核彈，有煤氣罐，對吧？你要惹急了，人家巴基斯坦跟沙特2個人是叫共同防禦你打沙特就等於是打巴基斯坦，你打巴基斯坦，巴基斯坦人家有核彈，就是不要把人逼急了，所以这朗子這一下倒霉了第二個就是阿联酋，朗子對阿聯酋下手，現在人家這個以色列的鐵穹系統，對吧？已經部署在阿聯酋，以及阿聯酋後面也有後台，對吧？也有保護傘，就是以色列。現在就一個卡塔爾，這些卡塔爾不知道咋情況你看看，所以說特朗普如果這個鐵錘行動開始，朗子報復就得注意了，不能像第一輪那樣亂來，你可能要挨揍挨更狠的打，挨巴鐵的炸彈。這個彭博社5月19日援引一名北約高級官員的話報道，如果霍爾木茲海峽未能在7月初重新開放，北約將考慮是否協助船只通過該水道。報道說這一提議已獲得多個北約成員國支持，但尚未達到獲得通過所需的全體一致支持。北約高級官員表示儘管部分北約國家目前仍反對授權北約針對霍爾木茲海峽開展聯合行動，但如果封鎖局面持續下去，他們最終將會支持這一提議。報道指出，目前尚不清楚北約計劃如何協助船只通過霍爾木茲海峽，但此舉將標誌着北約相關策略發生轉變。這麼看的話，時間不在伊朗這邊也隨着時間推移，歐盟、北約這些國家、這些組織他也受不了了，只能人家派軍艦來護航。那個時候朗子是動手還是不動手？動手你就跟全世界為敵北約只要一護航那麼日韓、印度都有可能要去因為都有商船要經過那兒。美國哥倫比亞廣播公司新聞報道，美軍在霍爾木茲海峽發現了至少10枚水雷。此前，美國情報部門評估顯示，霍爾木茲海峽內的水雷數量約為10幾枚。相關部門警告稱，由於水雷活動的威脅，船只通過該海峽的航行可能極其危險。10幾枚水雷已經找到了10枚，那麼還剩幾枚嗎？至於特朗普什麼時候再掄起的鐵錘，我們密切關注。吃瓜群眾不用着急着急的是朗子，是毛拉，對吧？你要挨打，不知道什麼時候。达摩克里斯之劍懸在頭頂上，這是最難受的，不知道什麼時候斬下來，對吧？另外一只錘子什麼时候掉下來也不知道，這才叫焦慮像肉罐上的蚂蟻。吃瓜群眾無非就是接着吃瓜，接着看毛拉，对吧？驚慌失措，看毛拉得到報應，這有什麼毛病呢？好，這期節目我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